我们再来看外交部例行记者会的消息。13号，美国国务院发言人发表声明称，美方谴责中国在南海用水炮攻击并撞击菲律宾船只，并以美菲共同防御条约威胁中国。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林健在今天的例行记者会上表示，美方才是破坏地区稳定的最大风险源。各种事实和证据都表明，菲律宾侵权挑衅在先。 是制造海上危险的肇事者，破坏地区稳定的责任方。美方罔顾事实，恶意抹黑指责中方正当合法的维权行动，还妄图以美菲共同防御条约相威胁，再次暴露美方蓄意挑动对抗、搅乱南海的不良居心，再次表明美方 才是破坏地区稳定的最大风险源。我要强调的是，中方坚定维护自身领土主权和海洋权益，坚持由直接当事国通过谈判协商和平解决涉海争议。任何的威胁挑衅都是枉费心机，不可能得逞。